Hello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新东西。本期要介绍的是一款由全球资讯及专业影音设备连接管理方案，也是智慧制造跟物联网方案的专业供应商 Aton 宏正自动科技，它所最新推出的 UC8000 多声道 AI 数位混音效果器。它不仅可以符合目前疫情期间居家分流上班，或者是举行线上会议、教学跟协同作业的需求，也在今年 Computex 它荣获了2022年 Computex Best Choice Award 的一个荣耀。那这一款 UC8000 多声道的 AI 数位混音效果器呢，它之所以获得评审的青睐，也就是因为它可以利用 AI 调教的智慧等化器的运算、智慧降噪跟音场的功能呢，让即使是在不专业的录音环境之下呢，也可以及时的收录一段良好品质的音源，并且对人声来进行优化。接下来我们来介绍这一款由 Aton 宏正科技所开发的多声道 AI 数位混音效果器 UC8000。那么身处现今大数据跟资讯碎片化的时代，企业不仅需要和同业竞争，还要不断精实组织自身内部的反应效率和决策品质，所以能够快速的决策、凝聚团队的共识跟合作默契的会议呢，将成为企业自身的关键。尤其是在迈入了与疫共存的年代，那促进在家影音工作者的比例提高。除了智慧制造产业之外呢 ，Aton 它也看中了2022年市场对于资讯安全、弹性复合办公与人工智慧方案的需求成长，希望透过崭新的产品组合，打造优异的客户体验。那接下来让我们来介绍这款由 Aton 它推出的 UC8000 多声道 AI 数位混音效果器。它获得了Good Design 的优良的设计奖，为业界它首款的 AI 优化声音等化器，拥有6声道的混音技术与8组的内建特殊音效，直觉式的视觉图像操作界面，那提供 Auto Ducking 的功能。那 Aton 它也在最近的 Computex 2022当中呢，为我们来演示弹性工作站的智慧解决方案，强调可以和世界各地的策略伙伴跟客户分享专业级的影片，对于企业它扩展业务范围而言，变得越来越重要。Aton 的解决方案呢，可以让企业将实体的活动，例如展览、会议、教育训练，转换为虚拟的模式，透过切换2台的摄影机呢，在任何的串流平台上来进行直播。就要到这边，相信大家对于这款 Aton 推出的 UC8000 多声道 AI 数位混音效果器应该有进一步的了解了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开始进行人文科技评比的部分。由于这一次 UC8000 多声道 AI 数位混音效果器，它之所以得奖的主因呢，正是因为它有令人惊艳的产品功能，可以利用 AI 调教智慧等化器来运算，然后跟智慧降噪还有音场调整功能。即使是在不专业的录音环境下呢，也可以收录一段良好品质的音源，并且及时对人声进行优化。它让使用者他单人就可以轻松的架设操作，支援各类音源的输入的界面，包含了 XLR 的麦克风、乐器、USB 音源跟手机，所以在创新指标的延展性、整合性项目取得高分。加上它从使用者需求出发的操作界面设计，直觉性加容易上手，所以在精进品质的效能设计、操作界面上面呢得分。同时它采取多项混音设备集于一机，提供6声道的音讯的输入，所以我们在人物关怀指标的市场定位、实用性、性价比跟友善性上面来得分。那在环保意识上呢，因为它可以协助使用者在疫情的期间，顺利的落实居家远距分流作业，然后在实现公害防止的公德面项目得分。在服务评价的品牌形象跟技术备援部分 ，US8000 它因为陆续获得了 Good Design Award 2021跟2022年 Computex Best Choice Award 的奖项，肯定了宏正长期以来注重使用者体验，并且与时俱进，持续为企业跟消费者创造新价值的理念，所以我们给它4颗星的评价。那编辑评语的部分，这款 Aton 它独家设计的 UC8000 多声道 AI 数位混音效果器呢，它可以应用我们目前与疫共存的时代，促进了
弹性工作场景的比例增加。他看好了市场对于资讯安全、弹性复合办公跟人工智慧方案的需求成长而设计。那经由这一次的人文的科技的评鉴，我们分别在创新指标的延展性、整合性、精进品质的效能设计、操作界面，以及在人文关怀指标的市场定位、实用性跟性价比、友善性，以及环保意识的公害防止跟服务评价的品牌形象、技术备援等项目呢，给它4颗星的评价。接下来要介绍的是由 Aton 的业务的代表，他透过了他们的直播间来介绍 UC8000 多声道 AI 数位混音效果器在 Computex 他所发表的解决方案跟示范案例。UC9040 是好，9040的话，现在的话是4镜，我们可以接4个镜头进来，然后2个镜头出去输出。好，对，那其实我们的内容会变更丰富。那现在是说因为可以多镜头，就是说，比如说我可能是厨艺课啊，上面一个镜头老师直接照，然后甚至还可以照老师、学生或者之类其他的反应就对了。对对对，然后现在有很多学校会做到一些虚拟的摄影棚。对，那我们产品其实还可以增加用到 UC3022。做到去背功能，它可以做到就变成有那个做虚拟摄影棚的功能。哇，听起来很酷欸。对啊，那我们学生可以做到这些更多的一些特别的创意的，他可以假装自己是主播啊什么之类的。对对对，他根本就不用把那后面那个就是黑板后面场景涂成绿色。你的意思就是说就如果他后面比较乱，他可以自己想办法透过单一个颜色去做去背这样子。对对对，更是方便了，我们省掉很多的油漆费用等等。其实我们的东西很简单，因为 Apple 的东西我们搭配 Apple 嘛 ，Apple 手机好，或者是 Apple 的平板，安卓的平板，甚至我们从今年开始5月份开始，我们可以用到 Windows 10的notebook，对，用 notebook 我们就可以很轻松的来做这些剪辑。那老师的使用上面的话更方便，是，非常非常的简单。OK，对。现在也有很多老师他已经用像自己就有笔电了，对，然后他把笔电投在麦克风上，投在他的电脑啊，那他就直接用，比如说像 Google Meet 啊，或者是 Teams 之类的这种视讯软体，他可能不需要再额外接一个镜头，因为他已经做好 PPT 了。对。那这个时候是不是我们除了视讯的东西之外，我们有？因为像他那种情况，可能他就只需要去加强他的声音嘛。UC8000混音机，对，那它这台机器呢有很多的功能。那瑞哥，你要帮我们介绍一下吗？是，这台其实蛮特别的哈，就是说，刚刚讲的，如果是老师来讲的话，对，我们可以直接透过一个 USB 线接上笔电，那就可以直接架一个麦克风，是，然后就可以将声音的部分透过 Teams 啊，然后Microsoft 的Google Meet，就可以把它跟视讯这种会议直接结合在一起。对，当然，如果你今天像我们这样子的，有点像是类 podcast 啊，或者是说他可能想要录一个节目之类的，有声书或是什么的，它其实甚至在我们这种在近距离直播的互动性其实是蛮好的。对，比如说像我们刚刚的掌声，其实不是我自己手拍，是我们有8个场景是内建的，它可以直接去呼叫掌声，然后甚至其他8个按键它是可以自己去定义的。好的，经过刚刚的介绍，相信大家对于UC8000多声道 AI 数位混音效果器已经有进一步的了解了。那本期的新东西就到此告一段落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